泡泡家族集合！泡泡家族说故事喽！泡泡家族准备说故事喽！泡泡家族开始说故事喽！各位小耳朵，我是最会吹的男人小泰。今天呢，要跟各位分享一个超级精彩的故事。故事篇幅有点长，我会分成好几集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每个礼拜三都会固定的更新新故事哦。在泡泡王国，每一颗泡泡的诞生都是工匠们的杰作。这里的工匠技艺非常的好，他们用清澈的纯水和特制的配方，创造出一颗颗非常圆润又光滑、色彩斑斓的美丽泡泡，每一颗都像是艺术品一样的闪耀。老一辈的工匠们熟练地吹出每一颗非常完美的泡泡，而年轻的学徒们则在旁边观摩学习，努力地想要掌握这一项非常精细又困难的技艺。哎呀，看吧，这才是完美的泡泡，每一颗都圆润饱满，散发着七彩光芒。然而，有一位年轻的工匠正焦急地调制他的泡泡水，但是他的技艺还非常的不纯熟，总是担心自己的作品不够完美。这一次一定要成功，只要可以吹出一颗像他们那样子完美的泡泡，就太好了。诶，这是什么液体？我刚刚加了什么东西进去？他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试着吹出第一口气。然而，浮起来的却是一颗形状歪七扭八、颜色非常灰暗的小灰泡泡。哎呀，这也能叫泡泡吗？好丑啊！这时，旁边的老工匠注意到了他的作品。他们走了过来，脸上带着非常轻蔑的笑容。咦，这是什么呀？啊，圆都不圆，还灰灰的。你，哎呦，你这不是在给王国丢脸吗？哎，年轻人就是年轻人啊，学艺不精就别逞强了。这样的泡泡怎么可以叫做艺术呢？哎，太差劲了！我只是想试试，下次我一定会做得更好的。年轻的工匠默默地收起他的工具，心里面好是挫败啊。那一颗灰灰暗暗的泡泡就漂浮在他的工作台旁边，微微地晃动着，仿佛在诉说着自己是一次的无心之过。没有人在意这一颗小小的泡泡，因为它只是一个非常不起眼的东西。然而，谁也未曾料到，这一颗小灰泡的诞生，将在未来改变整个王国的命运哦。就在泡泡王国的日子看似平静时，一场前所未有的灾难正悄然地逼近哦！边境的天空突然间乌云密布，狂风大作，咻咻咻的吹，树木被连根拔起，森林中的泡泡花园被毁得七零八落，乱七八糟的。消息迅速传回了王国中央，泡泡居民们非常的惊慌失措，他们抬头望向边境，
发现了一个庞大的身影盘踞在天边。没错，那就是传说中的暴风巨龙，一个在王国流传已久的可怕传说。天哪，那是暴风巨龙！哎呦，怎么办呢？它从未靠近我们的王国，为什么现在会来呢？哎呦，它掀起的狂风摧毁了我们的家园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暴风巨龙是泡泡王国边境古老的守护者，它拥有召唤风暴的力量，但是它的个性非常的孤僻，从来不接近王国，从来不喜欢和人接触。可是这一次，他似乎被激怒了，怒火化作肆虐的狂风，摧毁了泡泡王国的一切。我的暴风水晶，还给我！没有它，我的力量无法平衡，我将摧毁一切。原来，暴风巨龙的力量来源于一颗非常神奇的暴风水晶，那是它的力量的核心，也是力量的泉源，更是平息它心灵怒火的关键。可是这一颗暴风水晶却不见了，于是巨龙陷入了狂怒与疯狂之中。哎呦天哪！再这样下去，整个王国都会被毁掉的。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哈！就在这个时候呢，泡泡家族、泡泡侠、泡妞和柴犬泡蛋决定挺身而出，调查这一场灾难的根源。因为他们知道，只有找到暴风水晶，才有可能拯救整个王国，让非常生气的暴风巨龙可以冷静下来。我们不能坐以待毙，无论多么的困难，我们都要弄清楚暴风水晶的下落，平息暴风巨龙的怒火。暴风巨龙的力量远超我们想象，但它并非无缘无故发怒，我们需要智慧和策略，这不是一场单纯的战斗。炮弹是说，赶快行动，风暴可不会等我们准备好哦。泡泡家族带着简单的装备，迎着狂风，踏上了前往边境的旅程。他们知道这将是一场危险的冒险，但只有团结和勇气，才能够拯救这一片土地。泡泡侠、泡妞和泡蛋究竟会碰到什么样的冒险旅程呢？好啦，那我们的故事呢，就说到这边。别忘了下周3也要准时收听我们的故事哦。我是 Bobojoy 泡泡家族最会吹的男人小泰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